突然一声轰然巨响，树木整个折断掉落，差点砸到站在雪地里的小孩。Oh my God！ 就连向来阳光明媚的美国南加州，也首度发布34年来首起暴风雪警报。北加州已经降下白雪，加州人看着鹅毛大雪降下，还开心牵着狗出门玩耍。公路上大雪狂扑车窗，甚至还下起猛烈冰雹。当地民众形容一颗颗冰雹狂砸，就像波霸奶茶里的珍珠般大，相当吓人。奥勒冈州波特兰都会区降雪量更超过预期，车子打滑卡在路上，数千名驾驶人彻夜被塞在车阵中，动弹不得。不少驾驶干脆把车子丢下，人先走再说。芝加哥树木和电线都被冰霜重量压垮。根据统计，全美至少6000万人受到暴风雪影响，将近100万户停电。美国气象当局更指出，部分地区降雪可能上看46公分，低温更可能狂降到-40几度，冻到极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这个你只要加上1瓢，味道马上升级。它蛋白质是鸡肉啊，是牛肉还有虾的3倍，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、燕窝之上。赶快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CTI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。